接下来这边因为我们没有讲解方法嘛，就是我们就直接带题目，那所以就多讲几个例题哈。那像这个是点嘛，遇到硫代硫酸根哈，那你必须要先知道它的产物哦。像点遇到它的话，这个点是当氧化剂，硫代硫酸根当还原剂，你必须直接记到它们的产物会是谁，这样才有办法平衡。它最后的结果是这样子的啦。好，那平衡系数要怎么平衡哦？就直接看得失电子数，得失电子数。那你可以先这样看哦，来，从点变到点负我是得了几个电子？得了1个电子要不要忘了点都是2个一组，在这里点是2个一组，所以这里要乘几倍？2倍，乘2倍。好，先这样乘完那你可以看一下硫代硫酸根的部分硫代硫酸根的部分的话是，这样过来。变成 S4O62负嘛，对不对？那这一个的话，你可以算一下它算出来是正4，正4，对，是正2，正2才对。好，那这个硫的话是正极负12嘛10，所以这个是正2.5。那所以它每一个，我们先看单一个每一个它是失去几个电子？失去0.5个电子。可是不要忘了一件事硫这里有几个？2个，所以要乘几倍？乘2。所以等于是这里失1个电子，这里得2个电子。那如果要让它一样的话，我这里就必须再乘几倍？再乘2倍。后面这个再乘2倍我用白色的笔写。那这个注意一下，这个地方就是系数的部分前面这个红色是它本来就有的所以这个乘2才是系数的部分所以这个乘2的话是这里要乘2，因为今天是它在丢电子，它在得电子，那乘2就会跟它一样嘛，所以它1倍就可以了，所以这里1就可以了那直接平衡后面这里2，好，那这里几个硫？4个硫，所以这里4个硫，这里系数是1。好，检查一下电荷，看对不对电荷栏左边4负，右边2负4负，刚刚好。那检查一下其他元素碘一样嘛，硫一样，氧也都一样，这样就平衡结束了。你就不用再用氢再用水去平衡就不用了。底下这个是一样的方法那也是最常见的MnO4负这是共锰酸根，在酸性的情况之下就只有一个结，它就是变成 Mn2正。好，那 H2O2 它当还原剂的时候，电子要丢出去嘛，它只能变成谁？其实不用硬背负1嘛，你今天要把电子丢出去，你只能变成谁？水还是氧？事实上是水。事实上是氧，抱歉，更正应该是氧才对。为什么是氧？因为氧这里是磷价，你就把电子丢出去了嘛。好，那共锰酸根的这个锰是正极这里是正2。那我们在这里就可以开始平衡了嘛？怎么平衡来看一下，它是得电子还是失电子？正极变到正2是得到5个电子，得到5个电子。好，那因为它只有1个而已，所以你先不用乘1或乘2那在这里的话，过氧化氢看一下，它过来会变成氧，那它是丢几个电子？它会丢1个电子，负1变到0丢1个电子，可是今天要几倍？2倍，所以要乘多少？乘2。好，现在都跟系数没关系乘2是因为它这个化合物里面本身就有2个氧。好，今天5嘛，2嘛，没有办法直接整数弄成一样，所以要找什么？最小公倍数，要找最小公倍数，所以我就怎么找5、2，这个乘2倍，这个乘几倍？5倍。好，那这个乘上去的就是它的系数2。好，右边的锰跟它是相对应的，所以是2。好，这个也是一样这里乘5嘛，对不对？好，乘5倍。好，那这边的话，氧也是跟它相对应的所以这里要乘5倍。好，再来的话，我们的氢要去平衡电荷嘛，平衡电荷的话2负嘛。好，那左边4个正电，2负4个正电，所以这里要几个氢才够？算一下，2负，然后4正，所以要6个氢嘛，6个氢，所以这里是6倍。好，最后再用水去平衡它的最后结果。水去平衡最后结果，来，你看一下氢的总数有多少？5×2得10，16，
16个7，所以这里要8个7，哦，8 26。那阳最后检查一下，5 2得10 18个阳，左边呢24得8 5 2得10 18个阳，刚刚好。哦，这是第二小题。哦，所以事实上就是这样去解啦，并不是太难。